所以我们今天要选台股的话，一定先看美股，美股算上游嘛。那我们来看说美股好的是哪些，我们再决定台股在选什么。所以为什么我投资美股先的原因，是因为我是从投资哪一类的美股来看要投资什么台股。那我在下一页呢有讲到台积电跟鸿海齁，因为它的位阶，你说它高或低呢，我们其实最重要是来看他们的客人辉达齁。那我这边有来看，大家都说辉达现在涨很多哦，我其实从辉达很久以前齁，我就是一直买 AMD 跟辉达。那辉达他我有参加他分割，他分割之前的大概1000出的时候，他那时候公布大概快要破1000，那时候因为以前有做过苹果分割啊，那我觉得苹果好像分割不错，那辉达的分割我们就来试试看。那通常呢为什么辉达的分割可以参加，大家可以看一下哦，你看他营收就是一直成长，好，那营收成长就是第一季他成长了260几%哦，是翻了2.6倍这么多，对，然后你来看它的获利，跟去年同期比，它多了690%，就是将近7倍，就营业利益多了快7倍。那你一定会想啊，可是它现在股价等于是还原之前$1400，然后可是它最近大跌了很多哦，跌了10几%。我昨天看大概$120，好，那$120你还原大概是1200嘛？对，你觉得很贵，对不对？因为去年这个时候好像就有$400-500。所以你有建立欣喜吗？可是你知道它本益比多少吗？92，你知道 AMD 本益比163。哦，因为它赚的钱少很多。所以你看，虽然它股价你看它好像涨2倍，对不对？可是它获利多7倍，所以为什么它本益比是全美国最低？你看嘛，像我有买美股特斯拉在175的时候，最近有减它，因为降息的话，特斯拉一定会大涨。为什么？因为美国人是借钱去买车子。可是因为一直不降息，利息很高，这个特斯拉车子就卖不出去。所以你再来看，特斯拉的本益比41，苹果的本益比28，AMD 的本益比163，而辉达就12.8。所以很多人会讲说，它好像1000多会很贵。如果我再告诉你说，你今天看到本益比低，你应该是在大跌的时候开心。对对对，如果大家觉得辉达分割没有买到，我就觉得辉达可以试试看。那讲到辉达的话呢，我们就来看哦，为什么鸿海跟台积电可以呢？因为辉达你看它业绩多这么好，其实是下单给台积电，对，所以呢还有给鸿海，而且你知道鸿海最近为什么股价一定会再继续涨吗？你看它今天股市大跌了2天嘛，鸿海都是跌到底哦，可能200出，又最后又变成又正的，对，它支撑很强。你知道为什么吗？为什么？因为它帮辉达独家代工它的 Switch， 大家知道像智邦的 Switch 是全世界最大的，占70%嘛，你每一个机房一定要有 Switch 才能接伺服器嘛，对，而鸿海竟然帮辉达 GB200NV720 它的 Switch 全部都由鸿海代工，你知道那毛利会有多少吗？对，但你知道吗，广达它去年的 EPS 是 10.29， 鸿海 10.25， 去年 EPS 差0.4块，股价差110，会不会觉得鸿海比较委屈？那会不会广达去追鸿海？广达应该会跌吧？对对对对对对对，你说的对。就以比价效应来讲，如果今天大环境好的话，可能鸿海会去追广达嘛。如果大环境经济不好，那广达可能会跌下来。可是鸿海还是支撑，那他们两个就会越来越相近了。而且我觉得鸿海比较多利多是，它其实不是只有做这个伺服器，它还有苹果手机 iPhone 16，听说下单会多1000万多只哦。是因为它有把 AI 也弄进来了。对 AI 的手机嘛，鸿海其实有很多利多，还有它已经要出它的电动车到日本，所以一直觉得说，鸿海如果大家虽然觉得说好像200块，好像郭董可以退休了，其实老实说，我觉得它可能还有未来的空间。